一个关于被诱奸的故事，它是一个关于爱上了诱奸犯的故事。才女作家生前在读者座谈透露，隐含在小说剧情里想对读者说的是：相对于一个作者我，或者相对有自己这样经历的女生，她说出我小时候爱上了强暴我的人。那是非常非常非常困难的。求学期间遭到补教老师诱骗，才女作家痛心言辞间隐约透露，除了自己还有其他女孩受害。作家双亲五号深夜第三度发出声明，表示女儿曾跟我们说，另外还有三位女学生和她一样被同一个老师伤害，并把其中一个被黑道威胁强拍裸照的女学生带入小说主角房思琪的遭遇当中，另一个在 PTT 控诉的女学生带入另一角色郭晓琪的经历中，还有一个受害者则是女儿的高中学妹。生前有告诉她，但是为了保护这些女学生，她并没有讲真实姓名。才女作家双亲在女儿轻生之后，4月28号首度发声明，表示书中的角色等人都是作者一人的亲身遭遇。到了5月3号又呼吁外界不要再将作品内容和作者经历100%的画上等号，直到5月5号三度声明之后才解释，就是因为还有其他人受害，所以才不断在前两次声明当中请求大家不要把作品内容和作者经历100%画上等号的原因。市政府呢会寻求家属的协助，来进行后续救者的工作，来对社会负责。才女作家身亡让补教老师问题引发社会重视，台南市长赖清德表示已经成立调查小组，除了调查才女作家的案件，另外三个学生是谁也会积极追查。但南市府一开始默不作声，市长赖清德声音多日，外界都在等这慢了好几拍的追查何时可以水落石出。记者赖冠璋、陈昭谷 SNG 小组台南报道。